甲状腺相关的病吧？哎，有哎，对，经常听到有一些同事会有什么甲状腺亢进啊，然后什么眼睛会凸啊，对对对，或者是甲状腺会很亢奋这样子，还有一个低下，对。但你有听过甲状腺癌吗？甲状腺癌，嗯，好像比较少见，好像没有听过吧？对，我最近很欣赏的一位韩国女明星，她就在健检的时候确诊甲状腺癌。谁啊？就是演《寄生上流》一个女明星哦，《寄生上流》演那个家教老师那一位，就那个女主角，是她很年轻哎，她才30岁。天哪！对，她只有30岁，30岁而已。然后她是去健检发现确诊，然后紧急开刀保命。这听起来就很惊悚，而且这甲状腺癌的话呢，到底严不严重哈？那它到底能不能被治疗？然后呢，它的致死率到底怎么样哈？我们先来看一下哈，卫生福利部呢，这个卫福部哈，它有一个统计数据哈，是2018年呢，台湾癌症的发生率呢，甲状腺癌呢，在十大癌症发生率当中呢，排行位居第7名。为内分泌系统异常的一个癌症哈，第7名听起来好像也蛮严重的哦哈。好，进一步分析性别的一个资料的话呢，甲状腺癌呢并没有进入男性的癌症发生率的前10名，但是呢却在女性的十大癌症发生率里面呢排名第4名，显示呢甲状腺癌呢好发于女性哈。这个比较不常听，对，但是这因为是韩国明星嘛，对。如果是台湾，林英姐，我们台湾有什么名人？有过这样的癌症吗？对啊，名人也是人哈，赶快也要破冰哈。好，我们知道待会很有心啊，在那整理一个资料出来哈。这些名人都受过甲状腺癌的折磨啊。我们第一个看看呢，是前副总统吕秀莲，他在30岁的时候就得到了甲状腺癌哈，但是不用紧张，因为他呢调理得很好哈。啊，现在有时候在电视上会看到他，现在呢77岁哦，哇啦哈。几位瓦连港冠哈，那再来第二位就是已经过世了，我们台塑创办人王永庆先生，他呢其实得了甲状腺癌哦，已经在60-70年了，但是呢大家知道哈，这个他有整个医疗团队哈在构建形态了。哦，所以呢，一家个高长一回哈，啊叫贵姓啊？哎，他很长寿哎。对，开玩笑，整个医疗团队这个资源这么丰厚，一定要把他顾得好好的、啊，对不对？所以呢，他也算是很高寿。但是其实大家不知道，他也曾经得过甲状腺癌哦。那再来呢，就是宝妈哦，艺人宝妈，现在65岁的宝妈，其实她在48岁的时候呢，就曾经因为健检哈检查出第1期的甲状腺癌。那当然治疗之后呢，没想到隔2年。又发现他的这个甲状腺哈又出现有水泡，所以呢他现在在持续治疗当中啊。不过我想也希望他，我想他应该也治疗很有绩效啊，所以现在有时候还会在节目上看到他。再来呢就是前阵子因为得了癌症啊，新闻炒得沸沸扬扬的李明一呢，这个其实他在年轻的时候就因为这个甲状腺肿大哈曾经开过刀，可是没有想到呢这前几年去检查的健康检查的时候发现哇竟然就甲状腺癌，那这样很紧张啊，赶快治疗啊，哦，所以呢，他现在也是这个在治疗当中，因为他是就假如说，因为大家知道他主持广播节目嘛，他怎么发现呢？就是怎么老是觉得他到底是胃食道逆流还是怎么样？为什么每次喝水都给给丢？所以他才讲说，不对，再去检查一下哦。所以健康检查真的非常非常重要啊。再来呢，就是我们军中情人也是玉女歌手方季韦。他曾经在25岁的时候，因为得到甲状腺癌哦，所以退出歌坛，好可惜。你看哦，那时候当然米啊，他点苗哈赚钱哈，还有一个赚哦，所以那时候退出，真的说真的，影响到他的演艺事业也很大哦。这样再来呢，就是大家还记得吗？兰花草的银霞哦，他呢也是在2018年的时候被证实得到甲状腺乳突癌。那总而言之，这么多名人都得到甲状腺癌哈，其实最重要的第一点就是大家一定要做定期的健康检查。第二点，得到甲状腺癌的不要紧张，因为听说这个甲状腺癌其实是很好治疗，治愈率非常高的。这样子看起来的话，里面你拿那个板子的话，总共是6位。六位嘛哈，6位里面有5位是女性，对，然后1位是男性，是啊，所以这样子听起来的话呢，女性是高过于男性，她可能会比较好发哈。那我问一下，请教一下这个医师哈，那如果按照那个玲玲刚刚这样子讲的话呢，是不是，
甲状腺癌这样子的一个癌症的话呢，它反而是比较容易被治愈，或者是说被容易发现。然后是不是得到了甲状腺癌的话，你看那个王永庆呢，高寿九十几岁啊，好像完全没受到那个甲状腺癌，对啊，完全没事的感觉啊。其实这一张图板呢，告诉我们两件事情。第一个，你可以看这六个个案里面，包括不舒丹，包括七个，只有一个是男生。啊，其他都是女生啊，事实上其实也是这样。那男比女的比例呢，大概是1:3，哦，就是大概女生是男生的3倍到4倍左右，所以大部分看的都是女生。那第二个呢，你也看到好像目前这在这大部分要得了，得了10-20年也没关系，只有王永庆王董事长，因为他是其他的原因去世，也是高寿，所以好像看起来都不会死。所以有两件事情，第一个就是女生会很多，第二个得了病会怎样。那其实我在我们这个外科部的一个老祖师爷那个文工啊，他曾经讲了一下，如果上帝要你得了一个这个癌症的话，你就选甲状腺癌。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它很容易被发现，第二个它的治愈是非常好，大概90%都可以治愈。那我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甲状腺到底在哪里。好，那个甲状腺其实我们摸的这个喉结凸出来的地方，那你往旁边摸一下，这个就你可以看这个喉结在这边，旁边那个就是一个甲状腺。那为什么最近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甲状腺的这个肿瘤发现啊，或者是结出现？其实我们刚开始像卜舒丹刚开始健检的时候，也只是看到一个结。嗯，好，那以前因为我们超音波没有那么好，所以大家都用手摸不到，0.5公分的、1公分的都摸不到，一定大于1公分以上才摸得到。但是现在健检呢，有时候就常规的就会把它做一下超音波，所以我现在每天的门诊大概都会看到一两个，那说我健检看到了0.5公分、0.6公分、1公分左右，这时候就转过来了。那还好，我们大部分看的都是良性的。90%都是良性的，甚至95%都是良性，只有不到5%它是这个恶性的肿瘤。所以也就是因为这样，所以大家就觉得说，看起来好像还没有什么关系。那这个呢，你就会再进一步去做一个超音波，因为你大概看到了，如果小于1公分，我们还觉得很好，或者是小于0.5公分还没有什么事情，大部分都是大于1公分或2公分的时候，我们就会做一个那个用细针做一个抽取式的切片，那就会看到一些病理的细胞。如果病理的细胞看到是甲状腺癌，大概99%都是癌症的。那但是中间还有一段有一些是非典型的 atypia 非典型的细胞，大概就有40-50%。那我最近就有两个病人正好就是这样，一个男生一个女生。那男的也是他在外面做健检，说看到一个甲状腺的结，大概将不到2公分，1点多公分。那一抽是一个甲状腺乳突癌，马上就拿去给转给外科去开刀了。那另外一个是女生，那看起来她抽的时候也是健，看到也是将近1公分左右，那抽是 atypia， 那我们就比较担心，那我们就说会不会，因为她还是有将近30%到40%的恶性的变化，那我们就说你赶快再做一次，如果都还是确诊的话，那你还是给外科，因为早点开可能她的治愈率5-10年的存活率可以达到90%以上，所以你开了大概就没事。而且最重要的是你一看到这边会有一粒，你摸啊或是看了，你就会觉得出来。那很多人是因为知道觉得讲话会卡卡的，或者喝水会卡卡的，我摸到的有一个东西，所以很容易早期发现。那大家也不要担心。那今天正好这样一讲了，就大家就可以自己摸一下。其实我们很多人都是自己摸一下看看。那个1公分能摸得到吗？1公分看它深层还是浅层。对，如果比较深层一点，有人长得比较深层一点，像当时我看到一个病人3公分多了，但是因为它长在很里面，但是你也摸不到，因为它是往内长。啊，但是很多人他是往外长，那你稍微长出来，因为脖子你每天都会，女生都会去摸一下脖子啊，就化妆啊，拍一拍，一拍正好就看到一个结，那不要担心，你就去做一个超音波来做看看它的大小、形状、颜色，还有不是看到那个长的情形，里面的东西是怎么样，是 hypo 的呢，还是 hyper 的，是规则的呢，还是不规则的，是有没有钙化的呢，还是一般的这个，这个就其实可以。那如果这个有一些从它的外形、那个内容物，还有规则不规则，有没有往从甲状腺走外长，就可以看到，可以区分它是良性或恶性。那医生，我们健检是什么内容可以包含这个检查？我们一般大概这个有些人像公司的体检，或者是一般3-5千块的体检，他就会说，那我顺便做一个甲状腺，因为超音波嘛就很快，那大概就不这个不像电脑断层啊。MRI 啊，或者是正子那么贵，那个都要到
到三五万，那个这个甲状腺超音波是相对的比较简单。那有时候还是因为在医生做什么做理学检查的时候，如果比较仔细的时候，一摸一摸，可能就发现到一个小结节，也是可以去再转到医院来说来做进一步的超音波检查或做切片的检查。这样。那医师如果一般发现的话，像那个一公分、两公分的话，你刚刚有讲到就是甲状腺的乳突癌。对。那他们没有其他的癌呢？就是甲状腺的癌里面的话，他们怎么样分？一般呢，我们大概都是一个结节，就是那只剩下将近5%。它会是恶性的肿瘤，那但是这个恶性肿瘤里面又分了五种，一个是乳突癌，一个是滤泡癌，好，还有一些是其他的未分化的癌，还有一个髓质癌，还有一个淋巴癌。那刚刚我们讲的这个乳突癌或者是这个滤泡癌，那大概都是预后比较好的，那这个5年10年的预后大概都可以80%-90%。那最怕就是一些未分化癌或者是髓质癌。其实大家如果比较够年纪大一点，像我一样这么年纪长的时候，其实我在几十年前的时候，大家不知道还记得不记得台北的市长，一个叫杨金崇杨市长，那时候就是在他任内发现甲状腺癌，然后在他任内过世的。那个时候我们就知道，哦，他我记得那时候不知道是未分化还是髓质癌，所以他的预后是比较好。但是幸运的是，这种癌是非常非常的少，大概不到1%。所以未分化癌跟那个髓质癌的话呢，大概是在5%就对。没还低于5%，会低于5%。但是如果发现的话，他就是还是要早期治疗切除。哦，他切除了之后，你要再看看他对其他的治疗的反应，他有没有转移啊，或者其他的反应。那但是这两种是比较少的。你看这么多切片完了之后，大部分都是乳突癌或者是滤泡癌。那他大概存活，如果没有转移，即便有一局部的淋巴转移的话，他还是有80%-90%的存活。所以大家才会说，如果真要你得一个癌症的话，因为你又摸得到。比较早期发现，那开刀或是治疗的手术，你就算你把全甲状腺都切除掉了，你就每天只要补充甲状腺，大概也都 OK 了。所以它相对的预后是比较好，得甲状腺亢进，很可能是有没有原因，是因为在母亲在怀孕的时候，她有一些甲状腺的问题。那所以其实我们在原来，因为我们刚刚不是看了嘛，甲状腺会比较有问题，都是在这25岁到45岁、50岁之间，因为这个荷尔蒙的影响，那母亲可能因为我们又刚才讲那个甲状腺的结节啊，或者亢进啊，或者都是比较生殖期的女性比较会得，所以我们在对这个怀孕的这个女生呢，就一定会女性会特别注意，那她原来甲状腺是不是治疗的好，或者是没治疗的好，因为这个都会影响到在怀孕的时候的小朋友的一些的情形，那。当然，如果你说生下来这么小，就譬如说才国中或者是国小的时候就得，那我们还要再找找看有没有其他的原因，就譬如说饮食的问题啦，或者是其他有没有一些暴露的这个因素，就譬如说为什么大家那么怕辐射，像那个车诺比那个辐射了之后，很多甲状腺都被破坏。哦，对，哦，那这个也会造成一部分的问题。哎，医师，它有可能是遗传吗？我们现在比较不会讲说这个是遗传下来的。对，因为甲状腺其实是我们身体一个很重要的内分泌。对，你一看起来有没有像 energizer 有没有活力，就其实靠甲状腺来这个表现它的这个功能的。对，它很像那个电池，对。哦，人体的电池，对，你知道装上那个电池，你就有活力这样子。太活力也不行。太活力的话会变什么？过动一样。过动的话，它会变亢进，对不对？对对对。哦，就是甲状腺亢进。如果不够的电池不够，你就可以像那个声音都变慢了，录音带都变慢了，就是甲状腺低下。哎，对对对对。可是问题是亢进的话，它也容易这样子啊，容易疲劳、疲倦啊。啊，他也感觉说啊，我没啥啦，没啥啦这样子啊。它这两个疲倦会有一点不一样。又不一样哈。啊，这个亢进的话呢，食欲也会增加。对，因为我那个亲戚的小朋友每天都在狂吃，那会变胖。他很胖，他的脚掌哦，跟他的小腿身体已经不成比例了。所以甲状腺亢进的话，他有可能也会伴随着就是胖胖的体质。他一直吃，对，真的会增加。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心悸，是，然后手抖，这个手抖这个好像常会听到，就是你手卡起来就是不自觉。以前武当现在你帮你测试了，好，你手伸出来给我看一下。生出来的时候就这样子，还是酗酒？有可能，有可能的。没有，我看到医生我就懂了。那这你刚刚有提到，对，眼睛突出，对，那个是很凸，对不对？会
比一般人看起来要怪。好，那其实我们在甲状腺来看门诊，大概就两类人。一类人呢，就是心悸来的，心悸手抖，就像刚刚大哥讲的，心悸就啊，皮皮爽，你没事动不动心跳就120跳、140跳，还有那个刚刚讲的，你写字啊，就是开始抖抖抖抖抖，就知道啊，这个我们大概就知道，就是大概心脏科一查，心脏没问题，马上转过来一抽，甲状腺机能亢进，就确诊。那另外一类呢，就是变胖，那变胖呢，他也不会变胖很多，他大概变胖6到8公斤，8到10公斤左右。你说我也没吃什么啊，也没怎么样，为什么会变胖呢？哎，结果一查一看，甲状腺机能低下。那像营养师，我们缺点，我们就去想要吃海带，可是海带又不能吃太多。像我本身就超爱海带的，那要怎么样去均衡这个事情？我最常被问到一个问题，就是不管是亢进还是低下的人都会问，就是营养师，我是不是从此之后不能吃海带，不能吃海鲜，不能吃螃蟹虾子，我是不是要限点了？但就是其实如果是亢进的人，确实如果你还没有治疗好，就是还没有到一个正常范围，你确实要限点，就你的海带啊、海鲜啊、甲壳类这些东西可能要少吃，因为你它是你的原料嘛，你一直吃原料进来就刺激它，所以这时候要限制。但是如果你亢进已经跟医师配合好，你已经控制到正常范围之内的话，你就不用限点，你就正常吃，快乐吃。但是如果你是低下的人呢，因为低下人其实最常见就是自体免疫跟就是因为甲状腺手术摘除，那你工厂已经没了，你工厂没了，一直补点进来其实就没有用嘛，因为你工厂不在，所以其实低下人你也不用特别去补点，也不用特别限点，所以低下人也是正常吃就可以。好，来，甲状腺如果亢进的话，你如果轻忽的话，很有可能会出现一个甲状腺风暴。对，那意思什么叫做甲状腺风暴？好，其实这个大家平常会比较没有碰到这件事，这个我们叫做 thyroid storm， 因为表示它真的就是一个很危急的时候。如果你已经是甲状腺亢进的，那你又不好好的吃药，那病人进来的时候可能又发烧啦，又神志意识改变啦，那这个心跳又很快120、140啊，这等等等等，那我们这个时候就要怀疑甲状腺的风暴，因为它是甲状腺机能太亢进，比我们在治疗的时候还更亢进，所以这个时候很危险。因为什么？我们刚才讲的，它很可能会因为这样造成心脏衰竭，造成心律不整，然后去世掉。所以我们在急诊室，其实这个是大部分都是在急诊室看到的一个病人。如果看到一个病人意识有点改变，心跳又很快，然后又有甲状腺亢进的病史，他又不吃药，那我们就要怀疑他是甲状腺机能亢进。那我们其实有一个指数，它就是评估他的体温。哦，体温如果超过40度，我们就给他一个30分。那如果中枢神经系统像有没有抽筋啊，有没有昏迷，然后有这种情形又给他一个30分。那有没有像肠胃道，像刚刚讲甲状腺机能亢进会拉肚子嘛，对不对？那如果有拉肚子或是有一些黄疸，那又给他一个20分。那如果心跳快，那像譬如说99跳、119跳、129跳，这超过129跳又给他一个15分。然后再加上有没有心律不整、心房颤动？哎，本来跳得好好的，突然心房颤动，又给他一个15分。然后最后还有一个有没有心脏衰竭？譬如说有没有脚肿啊？会听到 basal rush 啊，就有双螺音，或者甚至肺水肿的这情形，那再给他一个15分。哎，这总分加起来130分，你只要超过45分的时候，我们就要怀疑什么？有没有甲状腺的风暴？那时候这代表你的甲状腺是非常 overactive、非常 active 的时候。那这样的话，你可能会因为心律不整过世，你可能会心脏衰竭过世，或者因为你的内分泌失调了，整个过世。那个时间会很短暂吗？会，非常急。所以这个是在我们这个内分泌急糖尿病的内分泌急诊是有一些，那甲状腺的内分泌急诊就是甲状腺风暴。你如果甲状腺没有的抗进，如果没有去治疗，没有好好的治疗，好好的治疗的话，你会衍生出一个甲状腺的风暴。对对对对。那这个风暴的话呢，它的死亡率呢高达10%到30%，很高，很高，非常的高。因为你看，我们从来没有人说因为甲状腺抗进死的，对，或者甲状腺低下死的，也没有因为甲状腺，没有听。但独独碰到甲状腺好像一个蝴蝶，有没有？对对。啊，在我们的喉咙这边，所以有时候我们不用打那个领结，其实每个人都有一个蝴蝶结。它为什么会有一些变大？
或者有一些什么低下，对，这倒是问题的问题哦。对，然后甲状腺跟碘到底是有什么关系？我们从小只知道说，那个海带要多吃啊，要不然脖子会大。对，好，现在很少看到大脖子的人了，对不对？但是碘突然最近在热又热门了起来。对啊，你现在乱抢的话，可能也不见得对你这甲状腺的，就是一些预防哈。我们前颈的中央嘛，分左右二叶啊。那么甲状腺所分泌的两种荷尔蒙，一个 T4就是4碘甲状腺素跟 T3三碘甲状腺素，那么它是最主要维持身体细胞的新陈代谢、生长跟发育所不能够缺少的要素。好，林医师那里有一个手板，对不对？对，看甲状腺，瑞玲帮助一下哦，真的好像一个蝴蝶就在那边。我觉得你刚刚讲了哈，然后跟我们的气管连在一起，真的蛮像甲这个字的哈。那它有什么样的功能呢？这边跑出来有 T3跟 T4，对，是跟新陈代谢有什么样的关系啊？甲状腺它本身呢，自己呢是位于大概软骨哦，甲状腺软骨的下方，紧贴着气管。那它大概呢像个蝴蝶，或是像个甲盾甲那个样子。是。那大概呢左右分两叶，中间有个峡部。那大概左右叶都会比左叶大一点点。那长大概都是3公分左右，宽大概2公分。那重大概15克到20克。那如果你把显微镜切片下来看，它就成为一个滤泡形状，然后中间有胶体。那就把你合成的甲状腺素呢，就储存在胶体，那要用的时候再转移出来用。那甲状腺呢，它在我们脑部的发育、生长，掌管整个新陈代谢。我们大概有90多万人都有甲状腺的问题。哈，有这么多？90几万，那其中有40%哦，有亢进或者是不足的一些问题，就是低下的一个问题。好，所以甲状腺最常听到的是这两个。对对对，好，我们就来看一下甲状腺功能亢进症，因为是分泌过多的，我们看就是这个三碘的甲状腺素，或者是这个4碘的甲状腺素，就是 T3 T4 哈。那甲状腺功能低下的话，就这两个它会分泌不足。那另外还有甲状腺发炎的问题，另外甲状腺囊肿或者是结节，还有甲状腺癌，当然这是比较好，可能是比较恶化的一个情形。好，另外我们再看一下哈，这个手板跟大家提到甲状腺功能亢进症的原因是什么？临床上大概有80%都是自体免疫的问题哈，都自体免疫的对出状况了。那我们看到低下的状况是第一个，甲状腺因为慢性发炎，它出现一个萎缩的状况，或者是它本身甲状腺就发育不良了，还有位置不对，那么异位性的甲状腺，另外就是药物影响或者是遗传。对，问一下李医师啊，80%都是自体免疫的问题。那究竟自体免疫出了什么问题，会造成他们这样抗进症？甲状腺亢进大部分呢都发生在女生，很常见。比较多。那大部分这个跟遗传的体质。因为我们吃减肥药吗？我不晓得。大部分都有这个遗传体质。以前对，你如果问他家族史，大概都问出来，姑姑阿姨、好妈妈、外祖母。祖母都可以问得出来，妈妈有红斑性狼疮，不要忘啦，那也是自体免疫的问题，就是有自体性免疫的这种体质的家族史很重要。那再来就是女生大部分就在青春期以后发病的也很多，所以跟压力、课业的压力，所以这明显是一个压力的疾病，就是你有这个体质，加上环境的因素，对，然后容易呢在她求学、工作的时候呢发病，所以大部分甲状腺亢进呢，最重要的原因呢，最常见的原因。最常看到就是自体免疫引起的格雷夫斯症，也就是我们说的甲亢，这很常见。看来就我们女生比男性，那压力很大，男生压力很大，为什么这方面就不明显呢？就是因为跟女性荷尔蒙有关系，可是男生也是会发病，大概10比1左右。所以因为男生比较不感觉了，所以我以前一直以为说甲状腺是跟盲肠一样，是一个比较没有用的东西。对，所以我听到别人说把甲状腺切掉，对，我想说，对，因为对男生他不觉得这样甲状腺跟盲肠比，那甲状腺会很生气。这么重要，要帮甲状腺，它很重要。好，潘老师告诉我们，甲状腺到底有多重要？好了，以及它跟荷尔蒙还有遗传到底是什么样的机制？因为它现在有这个亢进跟低下哦，对不对？然后它跟 T3 T4 是什么样的机转呢？好，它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身体的甲状腺呢，跟很多的功能有关，比如说骨骼生长，你都很难想象骨骼生长跟甲状腺有关。如果说今天一个小朋友他从小没有甲状腺，这个人就是矮小症，他骨骼长不起来，就骨骼没有办法长。对对对对对。那另外就是甲状腺，它也是跟这个所有的这个荷尔蒙会调节，包括它的一些啊，所谓的这个跟其他荷尔蒙之间的关系。因为大家都知道说我们身体的功能。其实是跟很多的荷尔蒙有关系的，那它又会跟其他的荷尔蒙连接在一起，所以因此呢，可以说是跟全身都有关系的一个荷尔蒙。所以为什么就是说，刚刚你提到这边不是有一个低下吗？对。如果说这个荷尔蒙不重要的话，它低下就可以不用补充。
但是他不行，他就非补充不可。最有名的一个例子就是一个叫方继韦。对。那方继韦歌星，他当时他判定是一个很恶性的甲状腺癌，所以因此他把他的甲状腺全部都割掉。那割掉之后，他就等于是他完全没有工厂来制造这个甲状腺，所以他就终身服用甲状腺素，就要终身服用。那如果说他不服用的话呢，他整个反应都会很差，因为说这个东西其实是我们一个就是对外一个反应的一个荷尔蒙，外界就是你如果没有他的话，你就反应非常差。很多人的一些问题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答案到底是什么，其实是错的。因为我们看到饮食当中过多或过少的碘都会引起甲状腺异常跟肿大。另外，怀孕的朋友哈，那么步入青春发育期的女生，因为荷尔蒙的刺激，有时候她甲状腺也会稍微大一 点。哦，这样子啊？那我们以前讲的都不对了。以前我们说啊，那个在中国大陆内陆的省份呐，因为比较少吃海带啊，碘吃太少啊，所以好多人容易大脖子，这样就不对吗？就是对的。还是说那个也对？不是，这是对的。那就是缺点啊。没有啊，因为你这边有讲过多或过少都会肿大啊，所以是对的啊。所以你现在讲的，你现在没有，你现在讲的过少的那个，就是在内陆的时候没有吃到点。像我妈，我估计刚刚那个故事，就我妈那个故事，可能就是她那个年轻的时候，就是因为那时候在日本人统治的时代里面，那个时候她可能没有吃到足够的碘，所以它可能会有肿大的现象。哦，这样。所以就是说，碘是造成甲状腺肿大的部分原因，就是它缺少。我举一个例子来讲，你就听懂了。这个甲状腺是一个工厂，对，这个工厂，那它要制造甲状腺素的，它必须拿到原料，原料是什么？是碘啊，对不对？好了，你看好，它现在东西出去了，假设够了，它就会告诉他说：“哎，大哥，我够了，你不要再造了。”对。但是你现在因为原料缺乏，所以都造不出去。我工厂没有原料，我哪造东西给你啊？所以后面没有嘛，没有了。他打电话给脑袋说：“哎，大哥，你都没给我啊。”那他怎么办呢？脑袋就下命令、下手令给那个甲状腺工厂：“哎，你赶快造。”可他没有原料啊，东西，他没有原料怎么造？所以下面永远不够，不够就一直告诉他不够，就告他一直造，一直这时候就越来越大，他就肿大，就越来越大。因为他以为他需要在扩增工厂啊，他工厂一直在扩增，但他扩增就他没有原料，其实他是没有原料的，所以这个就会造成所谓的肿大。那另外一种是本身是甲亢的病人，甲亢他本来已经甲亢了，所以说他本来就造了很多 T3 跟 T4 了，结果呢，你这时候又给他一堆碘。你又给他太多了，他也肿了。那个东西太多，原料太多，他也肿大起来。所以过多跟过少都可以造成肿大。但是这就要看你是谁了。所以很好玩的是，有的人的肿大是因为当时的碘吃太少，那有的人肿大呢是甲亢造成的。这样。所以大家才会弄得乱七八糟。就是因为两个方向都有可能，所以大家听这边。哎，好像是这个。哎，天真没有讲到。哎，他搞不清楚到底是多还是少，他就乱掉了。就是因为只懂一点，所以就会乱掉。那全懂就不乱。讲说是因为性荷尔蒙的刺激，就是不是碘的问题了。就是说，他肿大的原因有很多。第一个原因是因为跟碘有关系的原因，这是过多或过少都有可能了。另外跟性荷尔蒙也有关系，这是另外一个原因。什么原因呢？因为很好玩的是，当甲状腺素被分泌到血液去以后呢？血液里面有一个蛋白质会跟这个甲状腺素衔接，这是本来就是任何药物都会这样，它会抓起来。那抓起来之后，它都没有功能了。所以真正对我们身体有用的叫做自由态的甲状腺素，叫 free 的 T3 或 T4。所以你刚刚讲 T3 跟 T4 是总量，但其实到血液里面呢，它会分成叫做自由态的 T3 跟 T4， 还有被蛋白质结合的 T3 跟 T4， 它只要被结合了以后，它都没有功效了。所以我们身体很聪明，被抓住的波生，我要看自由的。那自由的够我就很爽，自由的不够我就不爽。那自由的不够不爽，我就打电话给脑袋说：“哎，大哥，我就是不爽，你还要照给我。”那这时候很好玩的是，雌激素呢会刺激这个跟甲状腺结合这个蛋白质的量。所以因此雌激素如果高的时候呢，那个蛋白质就很多很多的话呢，就会把大量的甲状腺呢都抓住，都不给你。所以你本来分泌100的，你假设分泌100的甲状腺素，正常的人可能有两三个是自由的，哎，你够了，我就够了，我很满足了，我一两个够了。但是如果你雌激素分泌很多，他把那一两个也不给我，我一个都拿不到啊，
我当然不爽啊，我打电话跟你抗议啊。那这时候他就会生的多一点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甲状腺素出来。那生的多一点的时候呢，他的甲状腺就肿大。嗯，那这是因为雌激素太高，所以造成肿大。但是你如果去测自由态的 T3 T4， 它是正常的。啊，测自由态是正常的。嗯，你刚刚讲的那种抗进哈。如果说你有甲亢的那个是自由态是很高的，但是如果你是因为怀孕啊或者吃避孕药造成的纤维的肿大，你这时候抽血测自由态的 T3T 是正常的。抗进的这个患者他不一定有症状，不一定，他是看状况，因为他主要看你血中的甲状腺素，如果过高的话，会导致你全身器官的新陈代谢的速率加快。他如果说病况，因为更严重的话，其实看有个体差异的问题。如果最严重的情形呢，会也危害到你的这个生命的安全。嗯，那像我妈妈就是会一直反复，而且她反复的情形，在我印象当中有二十几年，一二十年，有时候好一点。所以她到荣总看这甲状腺的问题，从我很小很小就印象，她就去看，然后她会一直看。可是呢，有时候吃药，有时候停药，她觉得好一点，她就不吃。然后又有问题，他又去看，又吃药，这种情况为什么会一直反复？我不太知道为什么。其实李医师也许也能够告诉我。因为先回答第一个问题，甲状腺的病人是不是一定有症状哈？这是不一定的哈，尤其年纪越大，他的症状越不明显。所以有些病人，像我最近有个病人要开心脏的手术，那因为心脏手术是开心是非常大的手术，那我们例行有时候都会检查甲状腺功能，那就发现有些病人他甲状腺功能已经很亢进，可他心跳还是很正常。他七十几岁的糖尿病人，心跳才七十几，手也不会抖，也不会流汗，也没有体重减轻。所以呢，临床上呢，虽然可以用临床这些刚刚讲的体重减轻啊、手抖来分别，可是越年纪大了，他反而症状越不明显，只要非常小心。所以在国家才会定65岁免费健康体检的时候验这个甲促素来检查。对，那第二个问题，为什么会反复发作？因为甲状腺它本身抗进的病人就是这个抗体，是这个体质，永远就存在。那没办法消除这个抗体的话呢，所以只要你压力大，它刺激来，它就发作，所以让他们要乖乖吃药，大概吃药吃1年半到2年，大概有50%的病人都可以缓解，我们叫缓解，不叫痊愈。对，速度会过快，然后刚刚讲手抖哈，会抖，心悸、失眠、怕热，而且排便次数会变得比较多。另外，你体重会减轻，眼球会突出的部分。不过刚刚医师有讲，并不是每个人都会有，甚至症状不明显哈。我问一下医师哈。停在这边，那眼球为什么会突出啊？我们常常会看到甲状腺机能亢进症，就很明显的说啊，眼球真的是突出来。对，很多病人看起来很凶哦，其实他一点都很善良，所以他有时候眼睛凸出来，炯炯有神，人家会以为他很凶。那因为我们的眼球里面的一些结缔组织，它含有甲状腺受体，所以你现在甲状腺抗体增高，它会刺激它增生，所以你那眼球后面的组织固定只有一个小的空间，所以你现在抗进了以后，刺激它增生，它就没有位置，就往前凸出来，所以甲状腺就有眼突症这个问题。好，那容易发生族群在抗进部分是20到40岁的年轻女性，因为刚医生讲就是荷尔蒙的一些变化，男生也有啊。对，那检查就是抽血检查甲状腺素，刚刚讲 T3T4 跟甲状腺的促进激素 TSH 啊。那治疗的方式包括你口服的抗甲状腺药或手术，就是放射性原子点的部分，好，这可能是手术。好，像我们班哈，对，我们班小学。国中、大学，常常那个女生啊，功课很好，但是呢，几乎都有好像甲状腺的问题。那究竟我们的智力跟那个甲状腺是不是有某种程度的关联？抗进会比较聪明吗？所以会不会像潘老师刚讲的，因为它跟我们的智力有某种程度的关联？不是，它是这样了，我还是要把它讲清楚，就是说呢，甲状腺素呢，在发育的过程当中呢，我刚刚一开始是讲跟骨骼有关系，但是事实上它也跟脑部的发育也有关系。因为你想想看，它既然跟新陈代谢有关系，当我们人类的脑部的这个能量供应不足的时候，当然也会影响脑神经的发育。6年级的一个小女生得到甲状腺亢进，他们老师跟父母报告说，这个小孩子呢，那个注意力不集中，没有好好上课。然后呢，常常作怪，然后因为他甲状亢进，他很躁动，对，所以常常扭来扭去。结果后来到了6年级的时候，他们终于发现他脖子很大，带来给我看。就后来是甲状亢进机能很高，就现在治疗以后，整个人都缓解下来，所以呢，现在可以认真的读书。所以甲状腺如果亢进到某一个程度的话，他会坐立难安。然后会，像我们看病的时候，反正对课业一直打开门的，大部分都甲状腺亢进的病人，因为他很躁动。
它很它有一点躁症，所以呢它会影响脑部。那如果说甲状腺低下在出生之前，像怀孕的时候妈妈亢进或者是低下，那都有影响，所以它跟脑部的早期发育非常重要。所以一生出来如果甲状腺不足，我们国家有先天性的筛检，然后就验 TSH， 好，一出生它就把你那个胎儿的新生儿的脚跟，然后验血，看他 TSH 足不足。如果不足的话，一个月内补充，让不足补充到正常，智力就不会影响。不然生长也会矮小，就呆小症，智力也会受损。所以在一年一个月，最好是一个月，当然一年内补充都来得及。所以不过多或不足都，他代谢速度就比较慢，而且你会一直想睡觉，而且你会容易会冷哦，心跳会变慢，无精打采，皮肤会粗糙，冰冷。可能是手脚会冰冷嘛，是不是这样子哈？然后体重会增加，水肿，然后便秘，而且严重的时候还会昏迷啊。然后可能好发性哈，过犹不及都不好。对对，没错，年龄越大，那发生几率就比较高。那同样检查包括了你就甲状腺素 T3 T4 跟甲状腺促进激素 TSH 的一个抽血检查，那还有口服补充的甲状腺荷尔蒙的部分。正好玩呐，你看这个抗进的话呢，就是失眠，对，然后少的话就会嗜睡。你看，对啊，就是很。然后一个是体重减轻，一个是体重。就是很这个两个真的是完全两极化的，对，就真的要在中间真的比较好。像比如说以低下，我就举一个例子，我这个台北市议会有一个我很好的朋友，他这个也是有全国知名度的，但是我不能讲谁，姓什么就好，我不能讲谁，我不能讲谁，也不讲了，就讲到这，就讲到这，好不好？那他呢？他就是怎么样呢？他就是很好玩，他是体重一直增加，哦，然后呢，他水肿。然后呢，他无精打采，他就觉得奇怪，我每天都打不起不了劲，真的，对。然后后来去查，就是甲状腺功能低下，哦，这样子，对对对。那现在怎么样？现在口服甲状腺荷尔蒙，现在好了，现在 OK 了。哦，尚未见诸媒体就对啊，这个不需要见诸媒体。那个议员质询的时候还是生龙活虎的吗？还是不会不会，他就是还是没什么，稍无精打采。对对对。然后你像这是一个大概40几岁的案例啊，就是他不一定到年龄越大，他40几岁就有案例了。那你像这个案例呢，是这个是我爸爸。我爸爸他是这样，他是我姐姐出国之后呢，然后呢就把小孩子丢回家给他养，对，大部分都现在台湾都这样的嘛，啊，生了就丢回来养，然后呢养到2-3岁的时候呢，他毕业了就要把人家接回去了，接回去呢，我老爸就开始哭，想说孙子离开他嘛，因为带有感情的嘛，每天还记录说要喝多少牛奶，大便几次，没大便还要挤果汁，哇，那这样子就顿失生活重心，顿失生活重心，结果后来怎么样呢？立刻就开始。心悸，他这些其实没有，他就开始心悸，心跳很快。那原来就是高血压，原来就高血压，所以就开始就心悸。然后呢，我那时候我人在美国，我也在美国念书。然后呢，我们全家的人就打电话去骂，说呢，这个狠心啊，这个把小孩子送来给我们养，养大了就拿走了，拿走了。你看你老爸一个人好好的，给你搞到快死了，心跳很强，每天去看心脏，就觉得他心情不好，心情不好。然后很好玩的时候，到心脏科哈，因为他经常拿药，就他本来就是拿那个叫做贝塔布拉克，就乙型交感神经阻断剂，他就认为说可能心脏控制不好，结果呢人越来越瘦，人就开始越来越体重减轻。体重减轻，然后心悸，心悸，但是其他可能没有，眼球突出都没有，这些都没有，好，不明显。然后呢，瘦到什么？瘦到一个皮包骨，几乎跟非洲难民差不多。然后呢，打电话来叫我赶快回来，已经快死了，要我回来办后事了。结果呢，没想到呢，遇到一个医生，那个医生一看，他说不对，他说这个半年多，心脏药这样一直改都那个好像快死了，不对，他说抽血测甲状腺素啊，一抽。马上就送新陈代谢科救回来，再活20年啊！结果是抗进，抗进啊！再活20年，但是他这容易有一个遮蔽效应，就是说这个老先生本来就是心高血压，对，高血压本来就控血压控得不好，对，好，然后就后发现说他因为孙子带走，他就很容易被误导，家人去啊，是心脏的，家人去就在那边骂。说这个小孩子狠心啊，什么什么，那个医生就被他骂了，就昏了，你知道，就想说啊，对了，这个心脏控制不好，结果搞了半年多，差点死掉，白搞半年，白搞半年，差点死掉，差点死。